打工人看呼兰直播 be like， 有人听乐子，有人照镜子，每天在办公室累死累活敲键盘，上下班在地铁上被挤成肉饼，好不容易回家了，脑子里就只有一个想法，吃。这当然很重要，生活质量可以很好，吃得非常的开心。一个打开冰箱迎接自己的会是完好新鲜的食材，结果烂的烂，臭的臭，直接嘎巴一下就煮冰箱前了。虽然工作对我百般折磨，但生活是自己的呀。牛马就行，还让麦浪冰箱闪亮登场，直接化身打工人后勤部部长，把你所有的需求都安排得明明白白。576升超大空间，容量自由，再也不用下班着急忙慌跑去超市买菜，周末囤一次菜，1周都不用愁。磁控全空间保鲜黑科技加科学分区，就算鱼虾海鲜这种易坏生鲜寄冰箱2月都没问题，还能一新增鲜。食材住上豪华单间，空肠微说拜拜，保鲜自由来来来。内在这么不基础，外在当然也不基础，外观高颜值，放在家中妥妥的 C 位。更绝的是，呼吸灯还可以模拟风吹麦浪，打开冰箱的瞬间就能邂逅。好，这就拿小本本记下来，等牛马真的牛马飞就带他回家。